又都是相送不负人所望啊，不枉我的心花夫来做书童。今仔日到秋香月东乡雾山望啊，伊个有缘又真是用喜相逢。娘子，你不离不睬是怎样哦？莫非你嫌我是欠温柔？我嫌你无想讲成甲明酒，我嫌你你为着女人是自甘下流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切记哦，头香，又都是注意往下流人香香啊，往你零四零八有满百个文章。娘子啊，乌色玉带是无稀罕哦。命中金榜不少人，来世的勇气上啊美满啊，输的中就中是真简单哦。哼，顶面的挂靠，哎，敢讲娘子你相信你可知影我是何等人？你已经袂心怀负尽，你就只应愿当下人。哼，岂有此理！下人的欺凌啊！秋香啊，受苦这个半年哦，今日才如愿啊。我袂带你赴的乡啊，来去的团圆哦。啥？你要带我回乡？是啊，我会当得到你，敢讲我着待在这做奴才吗？真是是苏州的财主董碧虎，哼，假包我。啊，那安尼，你娘唔就是我的表姐？哎呀，你哦实在太糊涂。阿叔，你若真是介意我，你就应该向二娘讲，甲老夫人提亲，安尼就会用的啊。嘿，我当然上出名的，就是迄套偷香窃玉的本领。我搁拜托阮表姐去提亲娶你啊，安尼我就是无本领咯。你哦，你上够分家规啦！今仔日若毋是老爷甲夫人命令我，这世人啊，你都免想要娶着我。哈，我即马毋是甲伊抱伫我的身躯边吗？你上讨厌。手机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较紧嘞，秋香啊，赶紧换衫，紧跟我来走。走，啊是要走去倒？跟我转来苏州啊！转去苏州？啊，
哎呀，要哪会用的？你已经未心累了，哪会用轻易就回去？嘿，但我已经娶到你啊，我不是这个啊，寡妇的奴才啊，当然要娶你走啊。啊，你叫我跟你走哦？是啊，哎，人讲啊，嫁鸡对鸡飞，嫁狗对狗走，你对我应该跟我走啊。阮才不爱。无啊，我一个秋香啊，无你是要叫我在这做奴才做一世人上？我无要走，你嘛着等到天光。天光啊，我会当娶到你呀，搁一刻我就无法度通啊留的。哎呀，搁较哪无法度，三更半暝，咱是要安怎走嘛？你放心，迄一日足岐山来拜访太师爷，你会记无？我已经着甲伊约好啊，伊现在咧住伫个河边，准备小船伫等台岸啦。是啊，你早都甲人计划好啊。是啊，我厝的八姑堂啊，已经半年无见面，所以毋知叫足岐山伫要来找我倒转去。八姑堂，无啊，恁家的爸母啊，哪会遐尼济？就用我老实甲你讲，顶日是第一骗的，迄八姑堂是我的八下母。是啊，八下母，恁家有八下母？哼哼。你就是我的九美人啊。九美人？是啊，我排在第九的哦。我唔啦，要叫我做你的九美人，你免想嘛，要回去，你家己也袂通回去。哈。今日时间到啊，我已经死也写好啊。太师若看到我的死啊，一定会到苏州来向我赔罪啊。你拐走人的查某囝，搁小想要人向你赔罪？我当堂解冤，可是伫个华府做奴才，伊无登门来甲我谢罪啊，要哪会用的？解冤，解冤有啥物了不起？拜托的啊，我一个秋香啊，我一个好娘子啊。娘子，恁娘子伫咧苏州啦，恁家八个某伫等你，你若遐着急，你紧转去，你转去嘛。哎呦，我一个香的。你叫
大风飘飞，又将人将伊相相对，红山下照不分开。三秋上多三更天，祝兄何必再等待，今朝不通再言谢。我这好人行较紧的啦，无我来跟老夫人惜别一下。无咯，过日去惜别就走袂去啊。也毋过，老夫人遐尼疼我，对我敢若亲像亲查某囝，我就算讲是你的亲老母啊，查某囝仔饲大，你应该嘛爱嫁出去啊。用的，我真是都安尼官包我缀你走性啦。迄无算官包我缀人走，太师夫人拢是阴婚啊。你哪有算讲对人走呢？老帅啊，我有一个主意，我讲予你听看嘛。好，你讲，我听。咱两个来去秋香来房间，甲伊乱，甲闹洞房，你想啥法？闹洞房，好主意，我赞成。行。惊恁某知哦？嘿啦，我某赤甲要死的，伊安尼站一个脚哦，敢若伫咧地动的，啊，若吹开哦，敢若要弹雷公的。你即种无路用卡死啊！得当当大丈夫男子汉，个遐惊某，不重要。嗯，啊你安尼久笑闭无尾。啊，你毋是共款？我，我就无咧咧亲像你咧惊某个，迄是阮某毋惊我呢。毋惊。真是。啊，那嫂，你当心啦。那拢无半人啊！是会走倒去？秋阳，秋阳，
偷走去无？哪会用个偷走？伊是咱兜买个个查囡个个奴才嘛？对，伊甲咱老爸佮甲咱老母讲伊偷走啊！老爸，爸，他秋香偷走去咯！老爸。花舞中春色，撩曲惊起三巧燕。可，真是可。有啊吧？那边的大那张纸是写啥物啊？哼，秀慧甲花安，这是董银。董碧虎，另话另诗，原来伊是为秋香而来啊。哼，这个风流鬼。竟敢来我华府，将秋香拐走。好吧，你若知影讲胡阿安就是得当匹夫，你也袂去看伊抽死死。这抽死，这啊无啥得当匹夫啊！哎呦，你有够颓呢！啊，你这莫甲伊看，敢若甲看顶悬死哩倒啊！你也无看伊讲当银去了。阮伫遮啦，紧过来啦！真不甘心，当然伊未免欺人太甚呢。哼，人都已经走去啊，不甘心又有啥物路用？咱应该追倒转来啊。哎，对，老爸，阿个花安哦，已经卖咱做奴才啊，伊哪会用个搁偷走？对，搁拐走查某干一秋香。老爷，在天还未光的进前，两边因是还未过河，哪要追？一定也对得到，我爱董碧虎，行咱一个公道啊！好，花有哪物？哈，明日你去给我弼马队。上刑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华太叔啊，多谢，多谢。